大家好，今天11月8日，这里是每日财经，下面是今天的速报。热点，19年12月外汇储备31079亿美元，较上月升 0.4%。国家外汇管理局新闻发言人王春英表示，截至2019年12月末，我国外汇储备规模为31079亿美元，较11月上升123亿美元，升幅 0.4%， 较年初上升352亿美元，升幅 1.1%。 12月，我国外汇市场供求延续基本平衡格局。受全球贸易局势、主要国家央行货币政策立场、英国大选等因素影响，国际金融市场上，美元指数、主要国家债券价格有所下跌。汇率折算和资产价格变化等因素综合作用，外汇储备规模小幅上升。精准脱贫，最后六户一起加油，江苏脱贫率达 99.99% 以上。1月7日，江苏省13届人大常委会第13次会议1月7日在南京召开，听取了江苏省政府关于脱贫攻坚工作进展情况的报告。记者从中了解到，我省脱贫攻坚工作取得了决定性成效，脱贫致富奔小康工程实施四年来，已实现脱贫254万人，脱贫率达到 99.99% 以上，目前还剩6户17人未脱贫。坍塌事故，开年不利，恒大武汉一项目坍塌致6人死亡。恒大2020年开年不利。1月5日，恒大位于武汉的巴登城生态休闲旅游开发项目17影视中心工程部分脚手架突然垮塌，事故造成6人死亡，5人受伤。2020年，恒大不仅面临600亿还债压力，而且更要面对回归 A 股无期、1300亿退股还钱的压力。新中产报告来了，年收入20万为界。1月6日，腾讯理财通、21世纪经济研究院联合发布了2019新中产家庭消费与理财报告，报告的研究对象是家庭年收入超过20万元的新中产群体，家庭年收入超20万是本次报告的新中产定义。45.7% 的受访者家庭年收入有小幅增长，11.8%的家庭年收入有大幅增长，收入增长的家庭合计占57.5%。另外，25.1%的家庭年收入和以往持平，17.5%的新中产家庭收入有所减少。平均月薪，全国平均月薪8829元，网友把马云马化腾也平均了。1月7日，招聘机构发布的2019年冬季中国雇主需求与白领人才供给报告显示，2019年冬季全国38个主要城市的平均月薪为8829元，同比涨幅为 9.1%， 网络游戏以11979元的平均月薪位列第一。有网友称抱歉，我在拖后腿。还有网友调侃，是不是把马云马化腾平均到里头了。银行 APP 开发耗费上千万，下载只有2000次。据统计，目前超过3600家银行已发布自己的 APP， 一些银行甚至有十几个 APP。 看起来很热闹，但大多数银行 APP 深陷流量困境，不少银行投入百万千万开发，下载量却只有几千次。银行为什么热衷于开发 APP？ 就是看到金融科技火了，不想落后。多位银行人士称，想追赶金融科技浪潮是主观原因。不少银行把线上 APP 当成装潢门面。某银行市场负责人叶峰发现，一些银行成立某些部门，不断开发新的 APP， 领导觉得上线的 APP 越多，就说明自己越科技化。以上就是今天的财经速报，感谢大家收听。最后，祝大家今天一切顺利。